大家好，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 ERPS Ring 在大型架构下时的断线回复时间。在这个影片中，你也可以看到在网络发生断线的时候 IP Camera 监控影像的状态。这是这次demo 的拓扑，我们总共用了50台的 Management Switch 串成一个 Single Ring。IP 的部分为 192.168.10.1 到 192.168.10.50， 192.168.10.1 的设备为 RPL Owner， 它的 Port 为 Blocking Port， 剩余的所有 Switch 皆为 Ring Node。 另外，为了看出以及测量实际断线的回复时间与状态，我们还连接了 ISIA 测试仪器、电脑以及 IP Camera。透过 ISIA， 我们可以知道当断线的时候有多少的 Peggy Lost， 进而算出回复的时间。测试的方式为手动拔除 Switch 1跟 Switch 2之间的连线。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已经架设好 Ring 的环境。这里总共有50台的 Switch 串成一个大的 Single Ring， 另外也连接到 ISIA 的测试仪器，以记录有多少的 Peggy Lost。 当断线发生的时候，我们还连接了 IP Camera。 透过 IP Camera 的即时影像，我们除了可以检视传输品质，还可以观察断线发生时的状态。你可以看到在画面的右上角，这是 IP Camera 的即时影像。现在我们直接将 Switch 1和 Switch 2之间的连线拔除，大家可以看到 IP Camera 的影像还是持续的传输，没有任何的 delay 或断讯。从下上我们也可以发现，在断线发生的期间，它一共只有5 millisecond 的 loss。这也是为什么 IP Camera 的影像还可以运作得很顺畅，没有任何 delay 的原因。透过这个 demo， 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 ERPS Ring 即使是在50台以上的大型架构，一样可以运作得非常的顺畅。现在就让我们把刚才拔除的线重新接回去，并等待 WTR 的时间到期，让 ERPS Ring 重新回到 normal 的状态吧。